大家好，我是 Jeff， 今天我要介绍呢这堂车2019年的 Royal Launch， 兼我们安装了 Slow Sound System 在入面，现在我们都安装了其他一个功能叫做 Real Entertainment。 什么叫做 Real Entertainment 呢？现在讲紧一机难求的叫做 PS5， 给大家看一看这个 PS5， 所以我们已经安装了在这堂 Royal Launch 入面。我带大家一起参观和体验下什么叫做 Real Entertainment。 现在我就在这个豪华旅游乐场，现在我们要介绍就是这个最新一机能的 PS5， 这个是 Joystick、okay?所以整个 joystick 给我的感觉呢就是很 solid， OK， 很有质感。兼这里是拉美的 USB charger 和 Sony， 这个是原装厂的 Sony， OK。 所以这些 button 呢就是讲它的功能啦，这个是行前面，这个行拉美，这个是左右， OK。 所以这个呢就是 joystick， 感觉上呢就很顺很 smooth。 这个是 slow camera，它的 surrounding 的 camera， 所以你可以 zoom in zoom out， okay？ 大家看得到吗？这个 zoom in zoom out， 这个就是攻击的button， 你按下去就是攻击，这个就是跳，okay？ 这里的左手边的呢都是surrounding 的 camera， 你都可以推前推后，okay？兼这个整个 Sony 的 joystick 的感觉呢，它都有包括这个 OK 一个 cover， 这个 cover 就不会整邋遢你的这个 joystick， 兼都不会跣手的，你看到、它的 cover 这里呢就是比较粗身一点，揸下去有质感，而你越揸越耐都不会觉得累的， OK。 所以这个是 on and off 的 button， 我这个 button 呢是有蓝色的 LED 灯，看到吗？所以你可以 on and off 嘅，所以多一阵咧，我哋就会响车打机嘅感觉，兼包括埋呢一个手啲嗰个声包围住，所以完全嘅感觉系唔同，完全嘅 feeling 都唔同。上车打机的感觉，假如你们要问更多的 information 呢，请到我们的 Sound Auto Accessory 查询更多的详情。 OK， see you， bye bye。